欢迎收看国光帮忙，一日帮妈初体验，谁会是最称职的家长呢？哦，你要讲清楚吧，你有办法飞高高飞15分钟吗？飞高高，飞高高啊，不是小朋友两个都有飞高高，我就飞高高，爸爸飞高高了。条条，不免惊惊惊艰险。一定要带娃娃车，你们没带娃娃车自讨苦吃。我觉得他的已经可以走路，应该不用娃娃车。哦、no, 他没有办法让大人走那么远。对，我有出门，我就暂时带个轮椅。哎，你坐上来了，你有看过萌学园吗？萌学园我有看过，只是没看到你啦。有看过果冻姐姐吗？没有，没有。你问他你姐姐认不认识，他不认识，你会感到一阵阵心酸。会没有穿蓬裙吧？没有。可是我觉得看小孩的表情，他是故意的。对，他是故意逗你们。对对对，不好意思。子瑜是真的，人是真的。讲那个一日爸妈哦，我不懂带小孩哪点辛苦。我只能讲一句话，小度会丢。欢迎号角响起。号角响起。知道。请问一下，两位又出 EP 了？啊，对对对，号角响起003。万万人民，谢谢，拿不下来了，谢谢，看到就好了。那请问一下，两位，那这一拖大概预计可以削多少钱？啊，因为现在年走尾牙这一波，年底了，现在差不多了，开始准备嘛，对不对？这专辑完了，刚好尾牙，在敲了，已经有一个跨年，对，要跨年哦。你们有真的印 CD 出来吗？真的有，为了尾牙。有真的有，没理你啊！两位就是什么时候正式转为那个金曲奖的常客？希望往这一方面去迈进。不急了，不急了，慢慢来，虚心受教，慢慢来。对，好，那个恭喜你们两位，谢谢大哥，谢谢。要造成这个台湾音乐界的一个大流行啊！哇塞，太厉害，好棒！我们这跑了这么多这个通告，就康哥讲的话最好听了，是不是？现在我们新歌给康哥。来，介绍一下，预备。哪一首？我觉得，因为他们算是兄弟组，我们唱三八兄弟。好，三八兄弟从哪里？中间预备。从那个从三八开始。从三八。人生的彼条歌，人生的彼条歌，一个人唱伤孤单。回到我们今天要讲带小孩哪点辛苦？辛苦，真的很辛苦了。好了，真的，大家都是做为人父母。对啊，小珍，请问一下，带小孩你觉得哪一点最辛苦？哪一点不辛苦啊？从他小孩睁开眼睛就辛苦了，真的，就一路到底，怎么会不辛苦嘞？小孩陪伴就是需要很多的精力啦。没有吧？我看你每次喝的时候也是很嗨啊。小孩头发都长出来，你不累吗？就是轻松啊，对，长得都出来了，对。不过小孩子最恐怖的，就是无时无刻要盯着他。哦，安全问题，对不对？像我们去饭店啊，然后妈妈把那个床铺啊，这样两个合成一个，哥哥就很开心，咚咚咚，然后跳下来，嘿，他们赖打，这样，然后妹妹跟在后面，他找赖打干嘛？咚，嘿，啪，哇，头上脚下这样，头下脚上这样。那时候就老婆就打你。
哦，没有，还好我那个时候在二姐的演唱会。是哦，那你觉得带小孩哪里最辛苦？就是要一直陪伴，陪伴，真的陪伴是最累的。我觉得哦，像我们在工作，老婆会说我们，你们工作好辛苦哦，这样外面跑，这样上山下海。其实我真的觉得最累的是陪伴小孩，我才觉得我在家陪小孩的老婆，他们才辛苦。不用讲这种场面话。又没关系。我们真的是这样，你一定是回家说，哎，我在外面唱歌也很累。没有，我们从来没有讲过这种话。对，你下次会了。表面前不可能讲这个。不过说真的，小孩子哦，就我常常把我儿子抓来检查，你知道。我觉得你是有装电池，是不是？哦，对，对啊，永远都不累，不会累的，永远都不累，不会累的，好厉害哦！玩什么都要一直玩，一直玩，嗯，我就觉得这个，对啊，他们的口头禅好像就是再一次，对啊，对，再一次，再一次，再一次，哇塞！那你们觉得带小孩轻松？很轻松啊，像之前那个我去那个沈玉玲她家的时候，他们不刚生一个宝宝3个月，结果说好了好了，我来带，因为我很会带，我这样一抱以后，哎，我发现哎，沈玉玲不见了。然后雅雅也不见了，然后他们两个都跑去放风了，你知道吗？然后我就说好，没关系，我一个人这样抱，我一个人就这样抱了，抱了2个小时，了不起，2个小时，2个小时我都没有下来过，而且这样一路这样走，从一开始那个他的那个沈妍希跟我是那个陌生人，到对看出有感情出来，我跟你讲，真的啊，因为他本来就都会哭的，因为他看到我的时候一直在灌酒，有没有？都好乖哦，对，而且这样一直看一直看。说哎，这个越看越有感情，那我怎么这样抱啊？两个小时还给我以后，我就说没关系，没关系，我可以继续抱。不是他很轻松简单啊？几岁啊？3个月吧。才3个月。那3个月最会哭的时候，我跟你讲，他还想说，为什么这个没有头发？哈哈哈哈哈！跟小孩一样，跟我一样，对，都没毛了。小孩好带啦。那丽姿，你觉得带小孩好不好？很轻松啊。对对对，超轻松的。到底是哪里轻松啊？到底是哪里轻松？表妹都是我带大的，从7、8个月，然后每年带到她就是已经上国小了，哎呦，就每年寒暑假都回去，可是我几乎就24小时都跟着他们呢。可是你也只是负责陪伴呐，你也没有就是干涉到他们的教育层面呐。可是跟小孩子玩是很快乐的一件事啊，不会累啊。所以你刚才讲到重点是寒暑假，对，寒暑假，可是你24小时哎。对啊，我24小时。对啊 ，OK 的。而且你还不生一个啊，那么简单的话。快哦！你看你是，好，接下来问气功大王，气功大王带小孩好不好带？只要你的体力比他们好，体力就体力，体力不要讲了，体力就体力。因为我以前那个，我下课之后，高中的时候，我是带20个小孩空手道班，哦，同时20个空手道班，大概是1个半小时课程，你不能停下来，你要一直俯卧撑啊，俯卧撑，然后跑啊，然后蹲啊，踢啊，打，然后他们就一直跟着，大概。40几分钟，他们的电池就用完了。哎呦，哎呦，这招不错，我知道，叫折返跑。这个时候呢，你就可以做一些比较轻松的，比如说拉筋啊，干嘛？哎，小孩哇，我们大家凑够钱就是请他了，请他报名。而且他一次应付20几个，我们大家凑一凑嘛。对啊，对啊。而且你那课程1个半小时，你可不可以拉长到24个小时？但是我这个以前其实是抵我那个学空手道的学费。没事，我们付你钱的。可以啊，免费给你。我觉得最好可不可以过夜？过夜不要他就好了，过夜好。其实过夜是，只有我跟你，我小孩不在。邱文好不好玩？带小孩。我觉得蛮可爱的，很好玩，而且很好带吗？我觉得小朋友 baby 的时候最好带了，对，他只要一哭，好可爱，塞奶嘴，然后吃完，对，好可爱，又睡着了，对，然后就可以自己做自己的事，看电视，他在肚子里的时候更好带。吃，然后就可以做自己的事情。那你有遇过他发烧吗？目前没有遇过。对对，晚上睡觉的时候他发烧，你就冰块就盖上去。我呀，自己播出，你回去一定要把它录下。你自己讲过的话，你自己要记起来啊。你好好看，你以后就知道。以后我们就等他小孩发烧，我们就去他家盖起来。盖起来。
郑多宇，不是郑子瑜，多宇。对呀、啊。那你觉得小孩子好不好带？我觉得很蛮轻松的啊，就是像在养宠物一样啊。他有什么宠物？我的意思是说，他有什么需求你就满足他嘛，因为很小，他也不懂事啊。他一直满足他，那你就很惨，就完蛋，他就被宠坏了。真的。会啊，我遇到的都很乖，会不会是你们的就是？你是遇到的，你只是相处一下而已。对呀、啊，走过去，男主掉了，捡给他走了，真好带。没那么短吧？那我觉得你觉得很好带，没关系，没关系，没关系，你会得到报应。还诅咒了，杨丞琳就厉害了。你常常跟小孩子相处，你觉得小孩子好带？就是资深姐姐，我觉得真的很好带。我觉得爸妈真的不要再抱怨。没错，我们的姐姐真的比你们难上100倍以上，因为你要试着装24小时的娃娃音跟他们讲话，你看看有多累。你们可以做自己跟自己的小孩讲话，叫他怎样他就怎样。杨丞琳小姐，我跟你讲啊，就当我们在做这些装娃娃音跟小孩讲话的时候，我们是没有酬劳的。对啊，对不对？可是你们可以用爸爸或妈妈的那个，就是正常的声调或者是正常的身份跟他们讲啊。但我们很累，我们真的永远都要装成天使，然后就是那种领钱吗？他们的偶像，然后他们怎样，我们绝对都不可以生气。所以天使公主都领钱的，喂，是不是？但是问题是，衣服不一样。觉得就是跟他们讲话，其实真的没有那么难。你们要真的试着放下身段跟他们讲话、嗯，对，水哦，放下身段，水哦，你有什么身段？我们老身段，你一直聊，我回家一看儿子，康哥，你不会叫？倒酒，你主持人呢？神经病啊！吃水果盘，试着跟他们当朋友，不要再觉得自己是爸爸妈妈，然后一定要他做些什么事情。我觉得他这个讲的还不错，哎，不要说我是你爸爸。像我儿子都不叫我爸爸，叫什么？叫外面爸爸。观众又给我听，最新的一炮是讲了两个笑话了，他都叫我美国队长。美国队长，对，身份蛮高。他就喜欢这种角色扮演。是哦，就像跟他角色扮演做朋友一样。对，那阿翔跟小朋友不相处了。没有，我们相处了，但我们没有这么多的角色扮演。我们是对啊，比较中规中矩这样。什么意思？一回就父亲好，哎，父亲好。没有，我回来的时候他很贴心，不是他很贴心的拿个拖鞋让我换，说爸爸你辛苦了。我们一整天的辛劳训练，哇塞！你老婆会带小孩哦？我们要慢慢教。然后你就转身就啊，老婆我的薪水这样。